所有能长久的亲密关系，从来都不是仅仅依靠喜欢，不能靠单纯喜欢一个人来让他喜欢你，因为这只是你个人的情感，无法成为被对方欣赏的某些特性。如果有人说自己想要的仅仅是一个能对自己好的人，那你千万不要相信，因为这话有前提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任何人都没有办法跳过自身的感受和情绪，对你无条件的好。反过来，你也一样。眼睛的喜欢常常来自容貌体态上的吸引，这样的喜欢是一种偶然性，会发生在不同的人身上。或许你今天遇到的不是这个人，换了另一个好看的，同样也会喜欢上。长久的喜欢靠的是持续性的吸引，但很显然，容貌体态上的吸引力不具有长久性。如果你很喜欢一个人，但是各方面条件又都配不上人家，那你的喜欢就是廉价的，是具有迎合性的，最后很容易形成畸形的恋爱关系。